来吧，鲁豫哥，你可以的。上去什么都不用说，小声都可以。对，上去其实就会说，好奇怪。我保证你会喊上，你可以，你可以站上去感受一下，哪怕安静的看着夕阳。鲁豫已经在心里喊了。我还可以喊一个吗？好啊。好。你看是不是着魔了？我们不限名额。哎，鲁豫哥，加油！好暖啊！哇！耶！你看还没上去，我真的很后悔来参加你的节目。太感性了。哎。我来的火车票谁给报了？可以的。爸。你在。爸，你在天上好不好？我已经好几年没有用河南话喊过你爸了。哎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话都在心里了啊。